用手机看电影真的好爽哦，不过好像少了一点什么。如果可以像电影院一样有环绕音效就好了。Friday night， 终于可以尽情耍废了。才刚打开电视，好累哦，明天要去公司加班。辛苦了，晚安。只好默默拿起遥控器，把声音关得很小声。有没有可能在小小的耳机单体中做到环绕音效的体验呢？一个人的行动影厅，我们办得到吗？Hello， 大家好，这里是 Tech Taylor 科技说，你的科技变迁，我是主播 Afra。要了解空间音讯前，我们先讨论一下人类的耳朵本身是如何做到听音辨位的。为什么有人在后面叫你的时候，你的耳朵能够正确判断那个人就站在你的后面呢？人耳的听音辨位能力就是透过哈斯效应，也有人称作抢先效应或是优先效应。听觉系统可以辨识两耳接收到声音讯号的时间差，经过大脑进行快速复杂的三角函数逻辑，马上就能够判定声音的方向跟距离。那讲白话一点，就是声源如果发生在我们的右手边，则右耳会比左耳先听见声音，但你的体感其实会像是两耳同时听到的。那两耳接收到声源的时间差是非常微小的，但是就在这个很微小的时间差中，就是我们的大脑能够判断声音的方位线索。这时候你可能会想问哦，那如果音源在正上方或是正下方，左右耳又是怎么判断声音位置的？好问题，这时候就是可以透过 HRTF， 全名是 Head Related Transfer Function， 中文翻作头部相关函数，主要是源自于耳廓效应，也是影响听音辨位其中重要的原理。那大家可以简单的理解为依赖耳廓、还有头颅、还有身体部位对于音波造成的干扰效应来判断声音的方向。由此可知，为什么人类的耳朵要长成这个形状，不是单一一个洞。根据以上的原理，各类型的音频产品就是围绕这些听音辨位的玩法去设计所谓的环绕音效，大至演唱会的舞台音响，小至电竞耳机的听音辨位，还有蓝牙耳机的空间音讯功能，都离不开这些原理的应用。了解了环绕音效的达成原理后，有些朋友也会很好奇，为什么有些蓝牙耳机可以做到头部追踪的功能？什么是头部追踪？我来形容一下。一般的蓝牙耳机啊，你戴着转头或是走动，你不会感觉到你听见的声音有任何变化。但你再想象一下，你平常在家看电视，如果是以音响播放的话，你转头还有站起来走动，声音都会因为你的动作变化产生改变，因为你的耳朵会对电视这个固定的音源产生听音辨位的效果。那原本在你正前方的电视声音，因为你站起来走动去拿东西，电视发出的声音就可能会变成在你的后方。那原本这是只有开放音响能做到的，但现在透过陀螺仪头部追踪的功能，让蓝牙耳机也同样能做到这件事。你真的会感觉你把家里的电视音响用哆啦 A 梦的缩小灯缩成这么小的蓝牙耳机 size 放进你的耳朵里面。市面上有不少关于多声道或是模拟声道音效的名词。那首先我先解释一下所谓的立体声、环绕音效还有空间音讯，这些常常被搞混的名词。那立体声说的是左右双声道的设计，听感上就是声音变得比较立体，能简单的辨认左右声源。那环绕音效或是全景声指的就是每个方向你都能明确听出来，不限于左右。那空间音讯则是加入了陀螺仪的头部追踪功能，让你使用耳机时也能感受到开放音响的空间定位跟方向变化。那今天跟大家分享我手边有3副搭载空间音讯的真无线蓝牙耳机的使用体验，分别是 One More Aero， 还有 Soundcore Liberty 4， 还有 Apple AirPods Pro 2。首先讲到 One More Aero， 开启 One More Music App 中的空间音频功能，人物的声音、一些风声、回音还有情境声会靠前很多，听得到以往太微小容易被忽略的声音细节。那原本很平面的声音变得有多维空间感了，陀螺仪头部追踪的效果会让声音很明确的会固定在你的手机萤幕上，试着转头还有起身走动，音效都会随着你的动作跟着有方向的变化。そうか。術式展開。そうか。術式展開。破壊殺羅針。鬼にならないなら殺す。
那 Liberty 4进行蓝牙连线后，从 SoundCloud App 中开启空间音讯功能后，相比起 One More Arrow， 我觉得 Liberty 4的音效是更饱满的，人物的声音还有场景的音效都非常靠前。那陀螺仪头部追踪的指向性也更快速精准。但是如果要论空间感的营造的话，我个人会觉得 Arrow 会更有层次感一点。那值得一提的是，因为 Liberty 4有支援多点连线功能，所以可以在家使用电视连接蓝牙耳机后，同步开启手机上的 SoundCloud App 中的空间音讯功能，享受大萤幕配上蓝牙耳機的个人影听体验，也不需要担心看剧吵到室友或是家人休息啦。そうか。術式展開。そうか。術式展開。破壊殺羅針。鬼にならないなら殺す。AirPods Pro 2原始的音效，我觉得其实就有一点立体声的感觉了。低频跟左右声道轨迹的线条感音效听得出来。那空间音讯还有头部追踪的功能都可以从音量调整键这边长按开启或是关闭。那 AirPods Pro 2的空间音讯效果非常自然，头部追踪的指向性明确，但是线条感不会过于强烈。加上 AirPods Pro 2的佩戴感，本身透气的体验就非常好，所以我会觉得跟开放式的音响相似度是今天这3副中最高的。そうか。術式展開。そうか。術式展開。破壊殺羅針。鬼にならないなら殺す。以上就是今天的空间音讯科普，还有3副支援的蓝牙耳机介绍。如果你是常常使用手机追剧的话，这个功能你会很喜欢。那 Arrow 的优势在于听觉上空间层次的分割有感，而 Liberty 4则是音效非常的饱满，声音的方向感强烈。最后 AirPods Pro 2则是最接近开放音响的体验，方向感自然加上透气的佩戴体验，你会认真怀疑你听到的声音是不是从耳机外的音响发出来的，因为真的太真实了。当然，音效不等于音质，如果空间音讯并不是你最主要挑选耳机的条件，记得去看看今年蓝牙耳机的横屏影片，里面有更多关于这3副耳机的详细介绍以及实测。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咯，别忘了订阅 Tech Teller 科技说，有任何问题也欢迎在底下留言分享，我会尽快回复大家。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啦，拜拜！加上 AirPods Pro 2的佩戴感，本身透气体验。